龙达拉克斯这边决定抓我，然后盛大我。 这边后排保拉得非常的好，别说啦，我统神，这叫做统神啊！一个人就 solo 对面的 AP 跟 AD 啊，太神啦！ 聊天室也就是这样子啊，只会吹捧而已啊。不，你们吹捧的是实话，就有的时候真的，我这不是开玩笑，连我自己都觉得我超强的。那有的时候都不是开玩笑的、啊。